紧张刺激的上海知识陷阱挑战又来啦，准备好答题了吗？二位想问一下是来自哪里呢？乌掌黑啊，新上海人。今天呢有五道上海知识的问答，全部答对获得现金奖。套一件啊，不是，我要冷死了，都可能会传染窒息。为什么大衣上会有窒息啊？我鞋垫，鞋垫，全部答对获得人民币奖励100元。第一道题啊，上海世博会大家都有参与过吗？2012年。2010年，还好，这不是问题。完了，但是我也为你们捏把汗。本来我们以为这是道送分题，海宝。哎，我蓝色的是这个题目啊？蓝色的这个题目。上答成功，答对了。我题都没有说成海宝，这道题叫上海世博会吉祥物叫什么名字？海宝耶！什么？这个加钱吧，这个我们没预测到一对题目，加20块，现在120块，好吧。第二题啊，相约星期六大家有看过吗？哦，看过。哎，这道题目就是倪妮，抄答错误。这道题目是相约星期六，下面一句话是友情就牵手。哎，回答正确。相约星期六，友情就牵手。第三题啊，张震岳，上海话哪个讲？张振岳，回答正确。好，我们第四题了啊。12号线的颜色是什么颜色 ？A. 深绿色 ，B. 土黄色 ，C. 浅蓝色。反正不是浅蓝，浅蓝好像是8号线。土黄，深黄，那就土黄。土黄，回答错误。啊！你们虽然走。但是现在现场关注我们好酒好吧账号，可以获得一次场外求助，可以打电话。给朋友，好，大家我都关注了，都互粉。哎呦，还是互粉了，原来我们认识啊，怎么回事？看一下，接通了。Jane，我们正在答题。Jane 非常关键，你帮我查一下那个上海地铁12号线的颜色是什么？快点。A 深绿色 ，B 土黄色 ，C 浅蓝色。对，深绿色吧。快点。深绿，快！我们没时间了。深绿色。好，现在22秒钟，深绿色。谢。回答正确。哦。好，这一题啊，只能靠抢答。上海哪一个区既和江苏省接壤，又和浙江省接壤？啊，不会是？完了。我们肯定排除市区，对不对？对。崇明，对。崇明是个岛吧？也是个区吧，崇明是个区，也是个岛，又岛又区，岛区。岛的话怎么可能跟他们接壤呢？哦，花桥算吗？花桥是个区吗？花桥不是个区啊。花桥不是。昆山是一个市。哎，等一下，一个那个浙江河是在我们上面对吧？是在就是在那个头顶对吧？奉贤是吧？嗯，奉贤。回答错误。哈哈哈120块失之交臂。想问一下三位来自哪里？我山东人。江苏的，上海杨浦。是要把杨浦说出来。一定为什么一定要杨浦？他是因为杨浦是世界第一。杨浦的哪个街道？我叫长街道。哦，原来你住在这个好地方。现在我们有一个上海知识的挑战，全部答对获得现金奖励100元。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上海世博会的吉祥物叫什么？海宝。好，回答正确。第二题啊，相约星期六，下一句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虽然呢，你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呢，我们有一个复活的机会，只要现场关注我们的频道，好久好吧？啊，关注了对吧？啊，我们都关注了，可以打电话了。你拨通以后，我们及时。真的假的？打给你妈。打给我妈。我妈。打给你妈。喂妈，他问你个问题啊。相约星期六，下一句是什么？什么？友情就牵手，回答正确。女儿打电话来问这个问题。第三道题哦，是上海话的，张震岳，上海话。哦，这很难。回答正确。第四道题哦，地铁12号线的颜色是什么颜色 ？A. 深绿色 ，B. 黄色 ，C. 浅蓝色。深绿色。黄色是3号线，黄色应该是18号线，深绿色是12号线。哦，对，好，12号线绿色。
回答正确。我们来到最后一道题了，最后一道题上难度了。上海哪个区既和江苏省接壤，又和浙江省接壤？我可以提示一下，肯定不是杨浦区。谢谢。临江区。因为江苏人，江苏在他里。嘉玲，回答错误，答案是青浦。可以送我吗？我们赶快。没有，没有，100块不至于。痛失100元。想问一下，四位是哪里人啊？韩国人，在北京长大，北京味儿，北京人，南京人，新上海人吧。第一道题，随便说出上海一个游乐园的名字。迪士尼。回答正确。任意说出上海两条以省市命名的马路。南京路，陕西南路。回答正确。好，我们来到第三题啊，上海市的电话区号是什么？02121。回答正确。上海申花队的主场队服是什么颜色的？蓝色是还是红色？红色是蓝的。北京是绿的啊，那就不是绿的，是绿的。蓝的，蓝的吧，蓝的，蓝的。回答正确。哇，好像不应该，你好像还有点失忆啊！你真的是韩国人，真的是韩国人。昨天中国队和韩国队的比赛看了吗？没看，但是我知道。你支持韩国还是支持中国？可以先关掉。觉得孙兴民怎么样？好帅，帅。嗯。徐家汇地铁站有三条线。1911。大家。帮我还没说出来，你就知道。我就是经常对常客，常客回答正确，恭喜四位获得100元人民币。谢谢老板，谢谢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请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大家有想过几岁结婚吗？下一期我们来问问路人们。能冒昧问一下，是大概几岁结的吗？26，是结完之后恍然发现怎么这么早就结掉了。当看到催婚的时候就觉得，哎，不错不错，我已经没有这个困扰了。哦，没有。但是当看到人家单身，人家潇洒的时候，就觉得好像早了点了。早了一点，就是这样摇摆。投稿时间，如果你有离奇的经历想要上我们的节目分享，或者遇到奇葩的人想要上我们的节目吐槽，欢迎把故事用语音简述并投稿至以下邮箱。点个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。